个动作，将我们的左手从大腿前边往后边摸起来，叉腰就可以了，要贴着你的大腿走。1、2、3、4，也是从另一个大腿，2、2、3、4，两个反叉腰的动作。看一下我们的腿是怎么做的，看好了，直接把我们的人稍微的转方向，的屁股从你的左边勾起来，直接从你的左边这样勾起来就可以了。走，蹲起就可以了。好，接下来右手转方向走，蹲起，直接把你的脚挪过来，胯往前蹲，往后翘，然后再站起来就可以了。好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接着从左往右，从左往后转，走，左后右一圈，再摸屁股，再来一圈。不会的同学，就是没有基本功的同学呢，我们可以这样做啊，你就直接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也行啊，也行，好不好？有基本功的同学呢，我们就1、2、3、4，就把你的身体凹凸有致的给它做出来，就会更美丽。再来下个动作哟，耳朵向右肩靠近，压住不动，然后再一起回来，然后定在我们的正中间。对，好，这是一个右边的一个定点。好，下一个动作是呢，把我们的左手放在胯，右手摸在脖子这里。好，左手放胯，右手摸脖子里，直接往下蹲，往下蹲。蹲的时候看一下我的屁股是往后翘的，边往后翘边往后蹲，右手摸脖子，摸脖子啊，头往后，然后再站起来，站起来，我们的头就回正，看见没有？脖子要定住，然后你的身体要一起收一下，走，下回摸回正。接下来我们再来教下一个动作了，把我们的手直接举起来向下就可以了，准备开大臂往上丢，收回来，关我们的大臂往下放。对，走，举起来，直接举起来，然后再往下放的时候是做胯的动作，做胯的动作。做胯完了之后，我们的手右手在上，左手在下，变成一个右手打开，左手打开，然后挪方位，再卸下去的动作。同时再加我们的顶胸、收胸，走7、8，哎，好，然后呢，再把我们的右脚收回来。我们刚刚是不是做胯，对不对？直接把左脚踩下去，收右脚过来就可以了。走，右手上，左手下，直接一踩就收，收回来。收过来之后，我们的手是直接推一下，你看往前推，一推就拍啊，你看一推就拍，然后再定坐，手是定到，脚是直接踢出去，勾脚的踢啊，1、2变成做胯，好，走，丢出去，做胯，看一下我的背边示范，6、7走，丢出去，做胯，看见没有？3、4的手看好了哟，先踩左脚，右脚滑出去，踩左脚，右脚滑出去，然后再收起来，把你的屁股往左边换啊，再收起来就可以了。这是脚的动作，走，1、2，这是做胯啊，做胯，然后踩脚，6、7走，3、4到这儿，5、6、7、8给大家讲完吧啊，手是绕定绕定，脚就是一个往后退的做胯，直接推右脚做胯下去，顶胯做胯，顶胯做胯，来2个啊，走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下一个动作看好了哟，手到这里之后，对不对？直接把我们的手从两侧方拉下来就可以了。看一下我的手，就像你的手拿着一个橡皮筋一样的，把我们的胸口这样捆着，捆着往下就可以了。看到没有？往旁边下方放。好的动作呢是左脚直接往前踩一步，这是我的左脚，拍拍你们的左脚，跟我是一样的啊，直接往前踩步，收过来就可以了。走，踩脚，收回来，
接下来下面一个动作，踩脚收回来之后，把我们的手了放在两边，又架着，直接做一个转胸的动作。完了，转胸来了啊，转胸来了。来，会转胸的同学呢，跟着我一起做转胸的基本功；不会的就做顶胸和收胸就可以了。来，我们先讲转胸，是右前左后就可以了，是一个半圈啊，右前左后到这儿就可以了。走，拉过来，转收，转完胸了结束之后，用我们的右手。左手放下去，右手，从你的耳边把你的头发这样可以搓起来，搓起来之后呢，往上，然后从你的左脸上摸下来，一直往下摸就可以了。这是好。同时呢，我们身体来一个 wave 基本功啊，有点难的这种。一走，踩，你看顶出去，好，接着收回来，再来一个，收回来。好，这是我们整个的一个wave的基本功的动作，拖到我们这个舞蹈里面去的。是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